美国白宫即将改朝换代之际呢，传出新政府持的要让非法居留的移民立即就地合法，取得永久居留身份，还准备大幅开放边界，让更多拉丁美洲的非法移民入境。受到这一项诱因的刺激，沉寂一时的非法移民潮又有恢复的迹象。最靠近美国边界的墨西哥则是严阵以待。墨西哥南边的瓜地马拉则是在靠近洪都拉斯边界地区，军警为了要阻挡红国非法移民过境，和大批的民众爆发冲突。大批民众在与警方激烈推挤后，尽管一时突破警方人墙进入瓜地马拉境内，但瓜国军警随即对少数突破人墙的民众加以包抄，最终暂时成功把他们驱离回边界另一方的洪都拉斯。这里是瓜地马拉东南方的小镇奇奇莫拉。在美国方面传出新政府将要大幅松绑移民限制，并放宽新的非法移民入境之后，沉寂一段时间的北漂人潮又重新出现。根据美国法律规定，外国人要合法取得永久居留权，依条件不同而有不同的等待时间。例如与美国公民结婚者，有的排队一年多就可以拿到绿卡，一般人则需要等更久。如果要成为美国公民，还有更多的关卡等着。美国民主党即将完全执政之前，就传出了大幅放宽移民限制的消息，已经入境美国的非法移民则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就地取得永久居留权，并且限制移民局 ICE 遣返非法入境者。简单说，就是让至少1100万非法移民直接插队拿到绿卡。专门协助非法移民前往美国名为移民无国界的组织要求拜登团队一旦上任立即兑现承诺，但除了即将卸任的共和党政府齐齐以为不可，强调这势必冲击疫情之下已经疲软的美国就业市场，非法移民必经之路上的墨西哥当地民众也强烈反对开放措施。Y tal vez está, vienen ellos limpios, pero como van pasando zonas, se pueden infectar y infectar a los demás. Y así es donde se vaya a propagar más y más años encerrados. Y no solo eso, también en desempleos y todo eso.对此，美联社等外电引述拜登团队的消息说，边界管制规定不可能一夕之间改变，这些非法移民就算顺利抵达美国墨西哥边界，也不可能马上就可以入境。因此，墨西哥和瓜地马拉等国依照与美国的协议，在边界部署军警阻挡非法移民，其实是帮了未来新政府一个大忙，让拜登团队不需要马上面对这个烫手山芋。公视新闻徐家人编译。